欢迎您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，杰宇二撰写，今儿为您播讲的长篇有声小说《唐端》第597节。四个轮子的马车轻盈地在大道上奔驰，马车里的谈话声也不断地传出车外。尊敬的西帕迪亚先生，刚才从马车旁边飞过了一只肥鸟，本王估计最少有三斤，真是一只肥鸟啊，只是头很小啊，倒是胸脯很大，如果不是我心慈手软，一鞭子就能抽下来。坐在李泰旁边的云叶小心地把身子往另外一边靠靠，把脑袋靠在车窗上闭目休憩，去蒙家寨子参加个跳跃会都不让人清闲呢。尊敬的西帕迪亚先生，又有一只肥鸟站在枝头，我敢打赌，只要我吓唬一下子，那只肥鸟就会从枝头上掉下来，咱们过去捡起来，到了蒙家寨子就有了礼物送给长老了，您说是吧？反正比空气重的东西都不可能飞起来，也不知道那只鸟是怎么爬到枝头的。林也把眼睛偷偷睁开一条缝，苗苗面如黑炭的西帕迪亚赶紧把眼睛又闭上了。关于西帕迪亚的口误，昨晚已经吵了半夜了，李泰前天晚上的形象非常的恶劣，不断的把屋子的陈设往外丢，丢一个就说一句飞起来了，西帕迪亚气得快要发疯了。说好了今日去参加跳跃会的这三个人乘坐一辆马车，原本西帕迪亚呢该和星月、纳日木、铃铛坐到一起，谁知道他自己特意爬到了第一辆马车上来找虐。李泰很不对劲儿，非常的不对劲儿。那晚西帕迪亚一袭红裙的时候，他的眼睛非常的迷醉，当西帕迪亚换回平日里的装束，他立刻就变得非常的愤怒，这股子愤怒的意味到了现在还散不去。这个王八蛋要是不喜欢西帕迪亚那才是怪事的。战争开始了，铁青着脸的西帕迪亚一屁股坐到云叶和李泰中间，见他挥舞着尖尖的指甲，云叶很自然地把自己的身体放到了对面的座位上，准备欣赏好戏。李清卷，李小鸟，你不要生我的气好不好，我今晚再把红裙子穿给你看好不好啊，我知道你是好人，最好的好人了，你说是不是？云叶的眼珠子差点掉下来，西帕迪亚的身子软软的靠在李泰的肩上，用绵羊音诺诺的祈求李泰不要再攻击自己了，红红的嘴唇就靠在李泰的耳朵上，一只乳房已经在李泰的胳膊上挤得变形了。李泰的脖颈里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却没有把西帕迪亚推开，努力的把头转向窗外，装作欣赏外面的山光水色，微微抖动的腿早就暴露了他现在的心绪。西帕迪亚往李泰的耳朵吹了一口气，云叶就知道这家伙完了。说起来堂堂的魏王殿下早就阅女无数了，可是这样的场景云叶可以肯定的说这家伙是第一次经历，大唐的女人尤其是正经女人没一个会这手的。自己和李承前、李泰上青楼虽然呢也有那么几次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总是会有事故发生，不是被御史看见就是遇到巡城司缉拿人犯，最离谱的呢就是有一回楼梯都塌了，一回两回还以为是意外，这次数多了傻子都知道有问题。当一位穿着捕快服色的混蛋敢指着云侯的鼻子问祖宗八代的时候，云也就知道这捕快的背后啊站着一位强悍的皇后。虽然那个捕快如愿以偿的被一脚踹下了楼梯，但是大家已经没有了逛青楼的兴致。青楼菜鸟啊就是李泰现在的下场。其实你说的不是那个意思我懂，你是说在纯粹的情况下比空气重的东西都飞不起来，比如鸟儿不扇动翅膀的时候它必定会掉下来。听了李泰白痴一样的解释，云叶已经知道接下来会有什么戏码了，
抱着脑袋把耳朵遮起来，不打算看李太的惨状。都是兄弟，躲在一边看戏很不道德，把耳朵捂起来也就是了。那你还一路上没完没了的叨叨个没完，李小鸟，信不信我把你扔下去看看你能不能飞。云叶虽然捂住了耳朵，可是西帕蒂亚的声音太大了，想听不见都难呢。看到整整衣衫坐回座位的西帕蒂亚，李泰快要气得抽抽了。没有哪个女人敢这么对自己，要她脱衣服她就脱衣服，要她做什么她就会乖乖的做什么，从来没有一个女人敢骗自己说了实话之后又翻脸的。扣着被西帕蒂亚吵得嗡嗡响的耳朵，指着西帕蒂亚大声地说，你这个混蛋，自己说错了话还不承认，做学问最重要的就是严谨，你的话里面概括了无数种可能，不管从哪一方面都被驳斥得体无完肤，要是你把这样的论断交到书院，一定是玉山书院的耻辱，全天下的人都会认为玉山书院的先生都是白痴，间接的会疑问整个书院的聪明程度。西帕蒂亚把红红的舌头探出来，夸张地舔了一下自己的嘴唇，从自己的包包里拿出了一沓子纸，朝着李泰晃晃，样子非常的得意。李泰一把夺过那些纸，随意地翻了两页，脖子上的动脉都鼓了起来，咆哮着说，谁允许你把我们两个人的见解做成文本给书院的？告诉你，我不同意。说完呢，就把那些纸撕得粉碎，挑衅般的把手伸出了车窗，让那些碎纸片蝴蝶般的飞走。西帕蒂亚毫不在乎，从自己的包包里拿出了云叶送的化妆盒，从镜子里面看自己的容貌，还修饰了一下头发，等到觉得自己已经完美无缺了，才对等自己发怒的李泰展颜一笑，又从包包里拿出了一沓子纸塞到了李泰的手里，说，总是这样的急性子，只看了两页怎么就发脾气啊？仔细看完，你偷懒没做的两个实验我都做了，里面有详实的数据，发现往玻璃瓶子里注入空气，天平会发生变化，而往猪碎泡里灌入空气，天平却没有发生变化。然后我就想，哪儿出错了？我确定这两样容器里灌注的空气都差不多，什么原因导致结果不合同呢？后来我认为它们的体积发生了变化，玻璃瓶子里的空气体积不变，但是密度必然增加，所以静止的天平就会倾斜。而猪碎泡里虽然灌注了同样多的气体，可是它的体积变大了，所以我就确定空气是有浮力的。剩下的就是你的长处了，你对力学非常的有研究，现在轮到你来告诉我，为什么你看见的大熊普鸟能飞呢？李泰的瞳孔缩了一下，忽然喊着让马车停了下来，他跳下了车，捡了一块石头远远地抛了出去，想了很久又扔了好几块石头，这才在嘴里念念有词地重新上了车。除了云叶，谁都不明白李泰的行为，包括西帕蒂亚。李泰忽然睁开眼睛对西帕蒂亚说，空气浮力这一发现你没必要数我的名字，实验是你做的，就算有所发现也属于你一个人，也不稀罕。西帕蒂亚从来没有谦虚这一说法，拿出自己的炭笔，高兴的就把李泰的名字从纸上划掉了，并且飞快的把那些纸塞进自己的包包，娇笑着对云叶说，李小鸟真的很有男子汉大丈夫的气度，我是小女子就不客气了。云叶才不会告诉李泰，通过刚才扔石头已经给自己打开了一扇何等巨大的门。如果李泰这样的人多一些，云叶认为自己在晚年的时候说不定啊，会有机会坐着大唐航空四处旅行。李泰鄙视地看了西帕蒂亚一眼，抖抖袍服下摆，大马金刀地坐起来问云叶，叶子，你确定蒙家寨子里有吃不完的香蕉？还有一种神奇的药物田七？那是啊，嘿，那片香蕉林子还是我发现的呢，非常的大，估计1000亩都说少了。不过
那里总是有野兽，包括大象都去那里吃香蕉。当年呢，我们还发现了一头犀牛。我家里的那只巨大的犀角杯就是那头犀牛做的，一般人呢，我不给看。至于田七那东西，是孙先生考虑的东西啊，你看到了也不会感兴趣的。我们这趟来啊，就是去砍香蕉，顺便参加跳跃会，嘿嘿，好好的玩一玩。前面那段时间呢，我们过得太苦了，补偿一下自己这是必须的。蒙家寨子的人呢，都很好，有时候我都感觉这里才是我灵魂的栖息地呀。您正在收听的是喜马拉雅出品的长篇有声小说《唐砖》。李泰不知道什么是跳跃会，还以为和八月十五或者是元日一样的节庆呢。既然自己马上就要开始艰辛的研究工作了，那在这之前好好的快活一下也不错呀。西帕迪亚呢，更是对这种古朴的图腾仪式向往不已。他认为跳跃会就和西方一些野巫做的一样啊，带着野兽的头骨，把或者精血的蝙蝠粪喝下去。如果现场有美丽的少女，就会被放进石臼里捣碎了，再被所有人吃掉，那就更加满足他对野蛮的向往了。云家为了方便运输香蕉干还有田七，特意给蒙家寨子呀修了一条路，当然这是取得了李荣大少爷的允许，否则呢就是在犯罪。这条路非常的平坦，山里人难得有一条平坦的道路，所以对这条路非常的看重，只要是在这条路两边的寨子都会自觉的修缮它，路上连一大块的石头都看不见。岭南的雨水非常的多，可是这条路呢却丝毫无损，只要见到有损坏的地方，不管是路上的行人还是寨子里的百姓，都会停下来将损坏的地方修好，才会继续赶路。这一条在这里已经是一种风俗了。因为聪明的蒙家寨子大长老说了，不修路的人走这条路会被黑魔王吃掉。老头子就是靠这一套东西吓唬人的，这有效果吗？李泰听了云叶的诉说之后啊，奇怪地问。在他眼里，律法明显要比这样没脑子的假话更加的具有威力。效果就在你面前，刚才你靠在车厢上睡着了，就说明马车行驶的非常平稳。在长安的道路上，你有过这种感觉吗？李泰愣了一下，点点头，算是承认自己的无知，但是他很快就把这一情况归类于野蛮人之地人们的无知，并不认为这是教化带来的成果。马车沿着这条路整整走了一天，到了深夜才抵达了蒙家寨子。蒙鲁一个人站在了路口，远远地看见了马车上的灯火，高兴地大叫起来，把寨子两边的火把全部都点燃，跳着就往前面跑。很久没有见到自己的汉家兄弟了，非常的想念。云也听到了蒙鲁的叫声，在李泰和西帕蒂亚奇怪的眼神里，大笑着跳下马车，和狂奔过来的蒙鲁高兴地抱在一起。长老好吗？蒙娜还好吗？哎，有没有生一个小蒙鲁啊？我这次回来可是专门来参加跳跃会的，寨子里最美的美人还是蒙娜吗？听着云叶连珠炮一样的问话，蒙鲁露出了洁白的牙齿，很顺利的回答说，长老更加的老了，蒙娜也生了孩子，可是天神说不允许我靠近，所以孩子和蒙娜住在一起，蒙娜生了孩子就成了乌娜，成不了美人了。这是什么道理啊？自己的孩子自己不能靠近，这样绝对有悖人伦呢。高高在上的李泰刚要表示一下自己的愤慨，就被云叶拖到了一边去。哎，少发神经啊，这里的家庭里啊，女人说了才算，男人和女人生完孩子之后啊，就成了流浪汉，还可以找别的女人，只有女人同意了，男人才能去女人家过夜，这是人家上千年的传统，你就不要拿大唐律出来丢人了。西帕蒂亚高兴地拍着手说，这里是真正的神赐之地，是女子的天堂，
星月。随着一声大叫，身材高挑的蒙娜从寨子里跑了出来，咯咯的笑着就把星月抱起来抡了两个圈子。被抡得七荤八素的星月尖叫着拿拳头捶蒙娜的坚实的肩膀，这才让兴奋过度的蒙娜停下来。那日暮呢，也想和蒙娜拥抱一下，但是人家不理他。铃铛俏生生地抱着睡着的孩子，引来了蒙娜惊喜的目光。多漂亮的孩子呀，你看看他多白呀，真是好福气，居然有这么漂亮的一个女儿。我就很倒霉，蒙鲁一点用处都没有，生了一个男的也是个没用的。这话让铃铛一瞬间就喜欢上了蒙寨。那自己生了女儿，虽然喜欢呢，但是总觉得有些对不起夫君。现在听到蒙娜这么说，怎能不高兴啊？云木走过来，拉一拉蒙娜蓝色的褂子，他对上面漂亮的纹饰非常的感兴趣。蒙娜低下头，痴迷地看着云木精致的脸蛋，小心地触摸一下，回头就对星月说：这是你的女儿吗？难道天神如此的眷顾你，把这样的宝贝也给了你？那日暮骄傲地把云木揽在身边，上翘的下巴很说明问题，自己的闺女才是云家最漂亮的孩子，那当然自己也是家里最美的女人。云夜，你把没用的男孩给了星月，把最美丽的宝贝给了我这个没见过的女人，你的心被黑魔王吃掉了吗？李泰的嘴巴张得几乎能塞进去拳头，男人在这里不值钱呢。星月一口气生了两个胖小子，满长安的贵妇们那羡慕的口水都流了一地，怎么到了这里就成了坏事了呢？云夜苦笑着说：这事儿我控制不了，老天爷给什么那我就要什么，男娃子我也很喜欢，那都是我的娃，每一个我都喜欢。蒙娜鄙夷地看了云夜一眼，就带着星月和一帮子女人去了自己的竹楼。西帕迪亚高兴地蹦跶着也跟着走了，倒是那日暮啊，这倔强的不愿意离开，打算和夫君在一起。走了半截子的蒙娜见那日暮还在那里，强行把那日暮拖走，边走边说：马上就要到跳跃会了，你和那些男人凑在一起做什么呀？难道说要提前说好让他们把你扛走？真是丢脸，你长得这么漂亮还担心没有男人要吗？出来迎接大家的女人也顿时潮水般的离开，就剩下几个孤零零的男人。护卫们都不知道自己是不是该去保护主母呢？警戒整个寨子就好了，寨子里不会有危险的。云夜悄悄地对刘进宝吩咐一声，就看见刘进宝带着护卫们立刻就引入了黑暗。尊贵的客人，不要见怪，蒙家寨子的女人就是这样的，他们不喜欢有很多男人在家啊，把他们都撵到了别的寨子里去了，多余的粮食是不养男人的。长老变得更老了，嘴里的牙已经不剩几颗了，头发也掉得厉害，光秃秃的脑门上残留着几缕白发，眼睛却变得更加的温和。我快要死了，人没了牙齿吃不了东西，那就是快要死了，最后的时间里还能看见寨子里最尊敬的客人，我很快活。看着老头子在夜风里颤颤巍巍的，云夜要过去搀扶，长老避开了，笑着说：哈哈哈哈，我需要人搀扶的时候那一定是死了，现在还不想死，寨子里马上就要举行最盛大的跳跃会了，30几个寨子里的人都会来，我还想扛一个女人回去呢。云夜李泰陪着干笑两声，不觉得这话啊有什么可笑之处。长老带着云夜和李泰在寨子里转悠，虽然漆黑一片，老人家的脚步却显得非常的有力，李泰都绊倒两回了，老头子却安然无恙，指着一个棚子里高高的梁垛得意地说：多么富足的寨子呀，能办得起这大场面的跳跃会，也只有蒙家寨子了，这得骄傲多少年呢？年轻的首领啊，请你爱惜这片土地，不要让恶魔来占领它，
我们一定会尊敬你，你的命令就是我们前进的方向。叹息感慨完了的长老双手抱着肩膀虔诚地向李荣施礼。年纪很小的李荣这时候却表现出与年龄非常不相符的成熟，单手虚扶了一下长老说，这是我的土地，你们是我的臣民，保护你们是我的天职，放心吧，这片土地会永远富足安康。各位听众朋友们，本集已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